开关，然后就是过来有一个就是黑色可以旋转的调速开关，它一共有四个档位，然后接着呢，这个就像家里燃气灶一样的打火开关，然后还有就是电源指示灯，接着过来的就是电压表，然后最下面呢会有一个保险盒。我们把机子呢接上煤气，还有这接上电之后呢，我们先来预热它。预热了，打开火之后呢，我们就向右边慢慢往上调。当火苗刚刚漫出来，然后就是不超过枫叶时候呢，这样就是。然后在它预热的同时呢，我们先来了解一下要准备什么东西。首先呢，我们就要准备好白糖，还有就是糖勺，接着呢就是卷棉花糖用到的竹签，竹签的头呢一定要搞弯，那样就是防止棉花糖在上面打滑。然后接着呢就是准备一杯干净的清水，清水呢主要是用来清洗这个出糖器的。然后接着呢就还有一块就是干净的抹布，主要是用来清洗那个盆。然后预热呢，一般冷的话就要预热一分钟以上。我们先把糖加进去，加入半匙糖。当你看到糖慢慢往下塌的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开旋转开关，这样棉花糖就出来了。像如果温度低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加第二次糖进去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看出效果。像我们公司的机子呢，它可以有一个拉丝表演的作用。Come on.